大家好，我是老四。很多人现在都问我啊，这个灰色的卡斯罗怎么回事？第一，灰色卡斯罗它不是串啊，卡斯罗本身就有这个颜色。不懂呢，可以去百度也好，哪个平台也好，去搜索一下，看卡斯罗灰色的。为什么有灰色的？这一屋全是灰色的呢？因为咱家种工大灰，它就是有这个灰色的基因，它本身就是一条灰色的狗，就是后期吧，这发的这个毛色有点发黄。这屋一共是生了9条，3条黑色的全部夭折了，剩下了6条，这个全是灰色的，3条公的，3条母的。咱们现在去狗场，我带你们去看一下小狗小头板，真哇塞呀！到狗场了啊！滚拉倒！这狗崽子，小狗长怎么样？今天第几天？今天22号，今天8天了。小狗，转嘴了啊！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！小模样怎么样？小模样过不过关？这条咱家大灰啊，这是小狗的父亲。哎呦，大脑袋，哇塞不哇塞？咱家种工大灰150斤左右，那头板体型，怎么说呢？算说得过去吧。出的小狗遗传也相当到位，有的时候就是不出灰色的时候，出其他颜色的时候头板也挺好，看后续吧。